大家好，我是国警瓜牛，我已经单身18年了。我今天安排一场约会，希望我可以找到我的真命天女。大家好，我是石硕瓜牛。你就是国警瓜吗？对，难道你就是美女瓜吗？对啊，那你要带我去哪里呢？我带你去吃全世界最好吃的叶子，我们走。你不要紧吧？不要紧，我没事。你没咳，你不是美女瓜，你是阔鱼吧？我没咳吗？你没咳啊？我没咳，没咳啊？没咳啊？欢迎下一个节目，Make Up。